2016年 HITO 流行音乐颁奖典礼5号登场，当天大咖云集，阵容比即将登场的金曲奖还要吸睛。其中多年来一直被传不和的小猪罗志祥和天王周杰伦居然破冰同台颁奖，两人在台上的搞笑演出看得出已尽释前嫌。我也帮所有的这个粉丝问一下，你什么时候当爸爸？我厉害了，厉害了！恭喜周董，谢谢小猪。当年周杰伦和蔡依林这对双 J 恋被传得沸沸扬扬，据悉小猪为了好姐妹九令和周董渐行渐远。去年周杰伦刚完婚，昆凌又被挖出早期在节目中曾经写肉麻情书给小猪，这件事还被周董的好兄弟雪糕怒轰，这样的举动恰当吗？不过随着这一次颁奖典礼两人同台合体，小猪随后又在脸书上传和周董的自拍照，还感叹我们都长大了，也让双方不和的传言不攻自破。